Hello， 我是你们的 Jack 老师。你在为记忆英语短语而发愁吗？试试每天的数五分钟，让我带你看公式、听例句、记短语，配合元音，熟练掌握这些生活短语。Wear off， 逐渐消失。Wear， 磨损 ；off， 脱落，合在一起，消失、失效。Wear。指的是磨损或损耗的意思。 Wear off 是不及物用法，表示感觉或者效果逐渐消失。 The shirt's color wore off in the first wash. The anesthesia wore off about an hour after surgery. Wear thin 逐渐减弱。 Wear down以持续的抵抗来削弱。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一定要关注我们，留下你的收获或者疑惑。更多更好的英语干货和学习技巧等着你哦！英语学习路上，我们一起成长。